マミー希望哥他今年会回来跟我们一起过年。你要结婚？我不赞成。如果你不赞成，我就搬出去。既然你要搬出去，那你就走好了，以后不要回来我的家。算了啦，妈咪，你不要再疯了。你都已经病了这么久，他做儿子的有没有回来看过你啊？你还留着这些衣服来干嘛？倒不如把它卖了，还赚点医药费。对不起，回来就好，回来就好。这件衣服妈做给你的，谢谢妈妈。妈，对不起，请你原谅我。我祝你新年快乐，我爱你。